好，赖清德今天在台中上香，他现在到任何地方都是在野党通过预算吧，通过预算吧。下面有一个人有个金头啊，他说川普到现场了哦，那刚好有一个人打扮成外国人吧，还是真的外国人。那另外呢，他说呢，这个赖清德说，美国对台湾很支持，所以你们要支持我们去买他的武器啊，哦。另外呢，他也到花莲去看部队，因为他有专机可以飞来飞去啊。他又说在野党要放下歧见，要赶快通过国防预算哦，等等哦，反正他现在到哪里去，就是要给美国交代啊。那联合报的社论今天是说，你是拿美国来施压立法院，把台湾的民意放在哪里？立法委员是一票票选出来的哦，你赖清德也不会就是40%的选票，立委的票蓝白加起来超过一半了，你把民意代表把民意放在什么地方啊？哦，那傅昆萁说，今天会让38项新兴预算动支会3读通过，因为今天立法院这个会期的最后一天哦。不过立法委员现在很可怜，下个会期怎么是2月？现在1月、2月又变成下个会期了啊！所以他们3月3号邀请那个周荣泰来报告那个关税的案，怎么去叫我们通过？那案在哪里啊？你通过了什么东西都不知道啊？那只知道一个框架啊。那什么叫做新兴预算？因为你不要被他骗了，说什么冻结预算了，不通过总预算。按照我们的预算法，就算立法也没通过，过去的预算照样执行，所以只有新出来的预算停止，新出来的预算又给你38项，里面抽出38项让你可以动，其他的就算我不审，你照样用啊。所以不像美国一样，什么国家公园要关门啊，哦，国家图书馆要关门啊，哦，什么食物券发不下去了，台湾没有这个问题哦。好，那么另外呢，今天有党产条例，其实党产条例不是党产，只是救国团啦。今天的条例只是让救国团能不能这个说他跟国民党没有受到国民党控制了。另外中天哦，然后呢，特别是 T-Pass 哦，因为呢，这很多人关心通勤嘛哦。那另外呢，民众党的4000亿的特别条例也复委了哦，所以呢，行政院版在野党继续封杀他，依照2500亿封杀，但是这个黄国昌他们提出来的4000亿是通过了，看一下。因为本次会议的议程有待沟通，请各党团干部现在立即到议场后方主席办公室，我们来进行沟通。立法院会期最后一天清仓法案，此刻是暴风雨前的宁静，朝野都祭出假动备战。赖清德总统、卓荣泰院长、立法院民进党团放下所有意识形态，好好的回归到民生。蓝营要绿营起义来归，要求签字放行 T-Pass 生育补助等718亿新兴预算。会处理的法案还有卫广法中天条款、党产条例、住宅法等3部法案必须逐条表决，不排除挑灯夜战。正告赖清德，你等着看国会接下来要拿你怎么办？当上了总统，你以为你自己在干皇帝哦？针对社会住宅跳票的事情还没有出来，跟全国的年轻人道歉。民众党团总召黄国昌毕业前的最后一舞提出的4000亿军购特别条例，国民党也支持复委审查。民众党团的这个军购的条例放在报告事项当中，那今天如果没有特别状况的话，那就按程序来复委。行政版本在我们程序委员会目前是暂缓立案，这也就代表民进党团书记长陈培瑜一早抢先递的议程，想让总预算和政院的军购案复委审查又无功而返，也让好几个民团串联来到立院外头，要从早到晚开5场记者会抗议蓝白。会挑灯夜战吗？其实真的法条真的没有太多，韩国瑜可能会在下午突然说，我们来召开一个院长协商吧，那当然就可能到很晚。立法院会期最后一天，朝野对峙都要战到最后一刻。好，那卓荣泰刚刚当着 AIT 处长古立言面前说，在野党挡我们的军购案不伦不类告洋状了告洋状。民进党一向是会告洋状的从党外就开始告那另外呢，这个民众党不是提了一个4000亿的军购案嘛，说美国不买，传美国的战争部次长他的助理次长的助理了，我刚刚吓一跳，以为次长来了，次长的助理秘密到台湾来去访问民众党，说对民进党施压，到底真的假的？来，佩君。
我觉得赖清德最近可能已经慢慢的淡忘他这个去年大罢免的时候那个团结师长的悲剧哦。我看到他开始到地方去走动的时候，又开始非常意气风发的，想讲什么就讲什么，放飞自己啊。那就是讲一些这个自己哈哈笑，然后但是大家都觉得很尴尬，就是他不觉得尴尬啊，尴尬的都是别人的标准示范。所以刚刚这个新闻里面有讲嘛，他到台中的时候去点名一个台下扮成 cosplay 扮成川普的人，然后跟大家讲说，哎呀，川普也到现场了哈，那这样子有没有支持现在美国队有没有支持台湾？有没有哈啊？然后我们给川普总统掌声鼓励，就大家都很尴尬，但是他自己觉得很好笑。对啊，这是很低级笑话。总统你总统你搞个什么嘛？那可能是非常词穷的主持人才会讲到那里去。那公啊，嘿，那公你们在，所以看到假的阿公也要叫两声了。那过去这个陈水扁总统看到这样国军去喊你是我的巧克力啊，现在有赖清德因为假川普，然后代表美国力挺，但不知道我们是不是应该给他这样的心理素质？不知道是该哭还是该笑。但其实说真的，他应该指那个假川普说不看生面看佛面。去年这个大罢免的时候，那绿营喊的震天响，其中一件事情就是在指责在野党这个潜舰预算说没有8艘都给嘛，那冻结的部分要完成潜舰潜航才能动支，说这样子的这个决议会影响到他们延续性的造舰程度。拜托，这个预算是马总统任内的时候拍板哦，在野党绝对不会唱衰这个海军国防战力的延伸，但问题就是说你有没有把钱花在刀口上，有没有达成他的目标嘛？好了，那现在你讲了半天，114年的预算期间都结束了，115年今年1月，今天已经是倒数第2天了，海鲲舰才总算第一次这个潜航的测试，而且是完工交舰的第一步，而且真的是不是最后一步潜航的潜航，第一步很浅的航啊。对啊，所以。好了，我可以理解执政党跟他们的支持者为这样的进度雀跃，我也觉得这是一件值得高兴的事。但我不能理解是他们雀跃之余还要去反酸说在野党啊、蓝白啊这崩溃。我们要崩溃什么呢？是你一个作业迟交了1年哦，那是今天才交出了那一篇作业里面的第1章。那你要做的事情不是应该要跟老师说啊，拍谁我这个进度真的有延后？你怎么会是这个理直气壮的跑来跟老师呛瞎说，怎样？我当时就说我很棒啊，你不信吧？我果然很棒吧？所以在野党对预算的监督是非常合理的，这件事情还要再解释吗？那否则所有绿营执政的县市，所有的议员都可以罢工啊，就这样，只要有意见都不可以过。那好，那我们就如法炮制。民进党总是喜欢在总预算这件事情上面装的好像是政坛小白兔，我觉得这是最恶心的地方了。休息一下再回来。好，柯建铭这个大罢免，当时呢，这个大家都说他搞出来的，但后来说我每个礼拜都跟赖清德报告进度，哪是我一个人呢？赖清德不支持我会搞嘛？后来他就因为失败了，所以真的蛮消沉的，不太讲话。后来就说他这个会期要告别立法院了，就是不告别他那个总召了，这一任期就这一年这一任他就告别了。但是结果上个礼拜登记总召他去登记了，他说柯建铭又登记了这个结果呢说，因为柯建铭在委员里面他运筹就是很会瞧了运筹帷幄很厉害，结果呢没想到昨天蔡其昌前立法院副院长也出来了，说也登记了，所以这边叫做赖神斗老柯就是说蔡其昌后面就是赖清德嘛那所以呢现在要第2回合了那另外呢，这个蔡其昌说总统没有到劝进他啦，只希望他多点承担，那不废话吗？你好好多做一点，立法院多负一点责任，那不就这个意思吗？什么叫没有劝进？这不是劝进，什么叫劝进？这是什么？你告诉我什么叫劝进？哎呀，你能力很强啊，可以帮国家多做一点事啊。这个等等，这不是劝进，叫什么劝进？好吧，这个说要征总召，那柯建铭淡定说就按照程序走嘛。要不然就协商嘛，不要急啊，急什么呢？一步步来啊，叫波来啊，他们两个互相搂抱。蔡其昌说，总召选完还是党内同志，那废话嘛，那怎样？总召选完就脱党了吗？那另外呢，这个说蔡其昌会不会把柯建铭的连任路断了？因为现在跟赖系有关的就23个立委，那一共51个民进党立委，这就23个，还有亲赖系的当然要亲嘛，他现在掌握党政军特所有的权力在他手上，所有的资源都在他身上，你不亲他，你亲谁啊？你去亲郑丽文啊？怎么可能？当然亲赖清德嘛。所以呢，加起来可能会超过一半
那英系有6席，民进党里面派系真的不少哎。英系有什么庄瑞雄、蔡玉瑜、王美惠、王世坚、陈冠廷、吴佩仪，那说很关键，因为他已经有23了嘛，再加6就29了，就超过一半了。他一共51个民进党立法委员嘛，26席就超过一半了哦。那不过他们说还没讨论，但是王世坚已经跳出来挺蔡其昌了，哦，说会赢柯建铭，哦，那说希望老柯退在最高点，然后算票你不够你就退吧，啊。那另外呢，罗志祥说，之所以他们不要柯建铭，就是因为大恶霸大失败，所以这叫权力斗争哦。所以赖清德推出铁卫军蔡其昌。那问题是当时大罢免，你赖清德没责任吗？你后来你把这个党组织都动员起来，怎么会没有责任呢？你不支持，你不赞成，我才不相信呢。还搞什么10讲哦？那后来呢，这个蔡其昌说希望朝野能够理性沟通。哦，黄国昌说，蔡其昌可能外务比较多，不了解立法院的情况。不理性的是谁？彪骂的是谁？是民进党党团啊！我们哪有彪骂？不是你们彪骂我们啊？什么理性不理性？联合报就说呢，换党编就能够朝野和解吗？重点可能画错了，不是党编的问题哦，是党编后面的问题哦。我们看一下。相互搭腰的同时，蔡其昌是否也在跟柯建铭说拍谁呢？因为下届的党团总召选举，蔡其昌说他也要选。据了解，劝进他的是总统，没有要劝进啊。党内的同志也希望我能够多一点承担。那总统也有一次很偶然的机会，他也跟我表示说，希望在立法院要多多帮忙。原来这个月10号，总统在观赏冠军之路电影，同时是当面向蔡其昌表达代表新世代出面承担的期盼。如今蔡其昌从善如流，但这似乎也意味接下来的总召选举将是赖系和非赖系对决。毕竟柯建铭续任总召一事，总统在大罢免后很有意见。谢谢。没有这个问题啦，我的角色，我跟柯总召感情也不错啊。那我也多次表达，柯总召其实是党内不可多得的人才。不过或许因为这场面太尴尬，党团大会并未对总召选举有琢磨，各派系态度包括新系很低调。党团大家来集思广益到底我们需要再推出什么新的人选吗？无论下个会期的总召是谁，我相信我们都会选出最好的人选。不方便，好，没关系。私下探寻各派系还未决议挺谁，而台面上英系庄瑞雄公开送暖柯建铭，但若51席仅英系支持柯建铭的总召位置岌岌可危，尤其英系友军王世坚也不听。老退在最高点的时候，大家都很尊敬你的时候，我认为这是对的。所以如果蔡其昌能够确定登记，那么我相信蔡其昌是会胜出的。赖柯互斗2部曲，此刻热映中。来，嘉宇，你觉得这个蔡其昌会赢还是老柯会赢？这老柯他自诩为承担者，所以我相信他也希望有继承者。那过去他也一直积极的寻找适合接任总召的人选。那我觉得蔡其昌确实是非常的适合，因为他在人和各方面条件，而且他在立法院的资历也很深，也当过副院长，然后又是中职的会长。今年最热门的春联就是台湾雄用哦，但是身兼这个中华职棒的总会长，今年还有4棒经典赛，还要再身兼民进党党团总召，蔡其昌是10项全能。那我觉得对老柯而言，真的是功成身退了，因为毕竟你看立法院这么多的年轻一代或者是这些立法委员，包括英系的这些委员，其实大家也都希望能够党内民主，用协商的方式，让老柯能够交棒给下一任。那我相信对老柯来讲，这一届的立委就是他的最后一任，这是他自己所讲的。那他如果能够成功的把这个总召的位置用传承的方式交给新的一个总召来继任，然后他能够完成一个完美的交接，那我觉得对于整个民进党的传承，对于整个老柯任内的功劳，我相信大家都会铭记在心。那最后的结果，我相信一定是非常圆满的。老郑怎么觉得？我觉得过去谁最想这个位置？你晓得是谁吗？谁？蔡同荣。蔡同荣想，蔡同荣想了好几年，我都劝他说，给你当，你丢脸，因为你的功力，你脑筋没有老柯好，老柯每一个法案都记得清楚，你记得几个？
你现在当上去，公投法，让人家你对台独的贡献啊，对公投的贡献啊，你的资历啊，每一样都赢过老柯。但是大家只要想到你要当那个位置，要想不要啦，绕亏你也绕亏啊。那我觉得你刚才高嘉瑜就是一点不好，他没有正式回答你的问题。他问你说谁会赢，你有回答吗？他大概有讲了，就是蔡其昌会赢。你有回答吗？我觉得会用协商的方式，最后由蔡其昌来接任。OK， 这样 good。我跟你讲3天前人家问蔡其昌，他有没有马上说好？他说我回去。那回去干嘛？第一点看看总统的意思，第二点 check 新潮流的整体意愿。新潮流说 OK， 你可以。就是他除了这个以外，还有没有一些游离票他可以掌握的？他算一算，一定过半了嘛，他一定过半的才表态，所以他既然过半表态了，那就是他的。你刚提到蔡同荣，让我想起来了，那个时候他叫蔡公投，他最关心是公投法，每次到了中午就跟我讲，点回一碗，下晡2点半，请来集齐请来支持我。我说呵，我到时候2点半真的去了。他就跟我讲，点回碗，看完呢，要公杯机器我弄不来，国民党的委员都答应支持啊，都没来啊，他不来，他把那个美式一个 promise 这国民党委员怎么会支持他呢？所以蔡同荣怎么可能当总召？当总召一定一塌糊涂。来，不，总召在立法院在协商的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总召要放下身段，要跟其他的党派要谈。现在在立法院呢，你看很多的法案或预算都没有，就是大家没有认真坐下来谈。但是平常你讲了在立法院党团愿意谈，后面的力量要支持，后面就是谁呢？就总统府跟行政院嘛。如果总统府、行政院没有这个意愿的话，换谁当总召？那只是一个继续杯葛、继续对抗的党团而已。好吧，谁会赢？我对民进党我是不了解的我也不愿意去推测但是我听到有一些人讲说支持谁会赢，支持谁会赢。我们反正很快就要选出来了今天立法院最后会期，听说月中会期就要开始了所以他们也必须很快可能在过年前就把这个总召把它选出来。总之，希望台湾好。乃金，如果选出蔡其昌，朝野会和谐吗？我觉得不会，关键就还是在赖清德嘛就是赖清德，如果说他不转变他的脑袋的话呢？其实朝野这种斗是没有办法解决的啦其实对于赖清德来讲，有个很简单的一个方式嘛，就立法院新的会期他马上就开议了。今天呢，不管是国民党蓝白这边提出来的所谓的新兴预算或什么，通通都没有过都没有过。那这双方呢就都卡在这些的这个症结上面。就唯一的要解开这个结的人就是赖清德。那立法院呢，新的会期马上又开议了。他如果就接受立法院的邀请，到立法院来进行这个国情报告，他说立法院可以邀请他去，但是不应该他们现在说不应该针对除了不应该问答以外，特定议题，不是应该针对特定的议题。我觉得。反正不管怎么样了就说赖清德呢，他只要愿意呢到立法院呢来进行这个国情报告，我想蓝白方面呢也可以用个比较宽的方向来处理，然后呢。他只要去报告之后呢，我觉得很多问题是可以解决的，否则的话，你换蔡其昌也没有什么太大的作用。我觉得这只是民进党内部呢，他们赖清德在上一次大罢免结束之后，本来就想要这个柯建铭下来，结果没成。这次呢，他做代罪羔羊了。来，佩君。没错因为这个就算换了总召了，只要赖清德跟卓荣泰的嘴脸没有改民进党团这个想要朝野对撞的这个气氛跟态势，其实都不会改变太多。那其实上一局大家已经看得很清楚嘛，大罢免这一局就是这个赖清德跟柯建铭的角力，在角说谁能够取回对立院党团的这个主动权。可是那一局，这个赖清德发动的项庄们在那边舞剑舞了个半天之后，根本没有人敢对老柯下手对不对？现在想起来根本就是笑话一场，因为那时候他们这个万分哀
7那时候要辞去党团职务，去逼宫柯建铭的那些人，鼻子摸一摸就通回来。你现在打开电视看，那些在那边这个开会的时候，会期开始，那时候都是同样一般人嘛，对不对？也没有人在这个会期开始的时候敢去发动挑战老柯的第一枪啊。所以最近在做那个什么朝野协商的那些新闻，那些立法院干部在现场那边嬉笑怒骂的，都是当时的那一群人嘛，好像已经完全忘记那时候动作很大，不续任干事长那未留劝他们回来也不回来那个苦情样。但我觉得赖清德这一盘呢，已经算清楚之后才重新再发动，因为人数上面来看，我觉得他是有备而来那个新系的蔡其昌愿意出来，这是第一个。再来就是去盘点嘛，新系是17席，卓荣泰的这个民主活水有6席，那王世坚如果算英系的话是6席，所以已经超过了这个民进党51席的一半了，已经能够推倒老柯。但说真的，现在这个立法院朝野的这种对撞气氛，元凶根本不是柯建铭嘛，是赖清德，还有听他的命令的卓荣泰，所以这两个人不动，换总召换谁都是没有用的。换汤不换药了，我很高兴，从来没有这样过。这一节里面，包括主持人，我们6个人通通讲过了。在一节里面，你看，因为大家都爱讲，而且讲不停，所以我们原来6个人现在变5个了。我就希望大家讲。那尤其呢，有老沈在的时候呢，我们都不敢再请6个有些人已经在抱怨了，所以现在没机会上战情室，没机会上这件事。我说老沈在，他一个人都讲不够，所以你们就稍安勿躁不错，刚刚这一节6个都讲到了，休息一下再回来。民众党6个立委要卸任，还有8个嘛那黄国昌、黄珊珊说要重新当律师，林国成、林义君、麦玉珍说又回到劳工团体、民间团体去从事社会运动那另外呢，这个黄国昌要参选新北市长，说我说到做到，总部2月1号开幕。那他说卸任以后呢要干嘛？有5个身份：直播主、律师、新北选战然后呢，这个在需要的时候披上法袍然后持续参与党团跟党务的运作。那柯建铭那个柯文哲不是讲吗？说立法院给他去处理了，那他去南部，然后开一个什么国政学院去训练新人那另外呢，大陆的这个配偶李珍秀想当立委还被卡关，柯文哲就轰民进党说：“你要逼死人民吗？对不对？你要求明确制定陆配参政的 SOP 嘛，你不能这样啊，不给他参政啊。”刘世芳说：“这是法律啊，法律是法律啊，法律不是 SOP 啊，反正就不给你干嘛，所以呢，他要当立委的李珍秀，内政部说你国际法1年里面要放弃中国国籍，没有解释空间，非放弃不可那另外呢，这个说你没有提出放弃文件，梁文杰说不是用嘴巴说这个申请，而是呢不就职的时候就要处理，很重要，不是你嘴巴说我放弃了那另外呢，柯文哲说到底蓝白会不会分手蓝白合蓝白分那柯文哲说分工合作，那人家就问说分工合作分工，那是不是就表示要分手？柯文哲说什么事世界上都有但是国民党朋友很玻璃心，一这样讲就心都碎了。民进党见猎欣喜那见猎欣喜为什么民进党会见猎欣喜？因为你这样说嘛，那就有缝可擦嘛说虽然有不同主张蓝白，但是呢有共同目标可以合作。黄国昌说共同目标就是拉下民进党政府所以看来黄国昌比较确定柯文哲那么闪烁来闪烁去了那昨天我问郑丽文说，虽然柯文哲说要分工，但是呢我们合作还是很稳定的，而且至少柯文哲对蓝营国民党没有口出恶言依据黄国昌团队也很容易沟通那非常稳定，大家放心，不会分的。我们看一下。来，谢谢大家，谢谢。在立法院上班的最后一天，民众党立委们深深一鞠躬，落实2年条款，有6人正式卸任。要投入新北市长的选举，那我2月1号就会成立我的竞选总部，会花相当的时间去投入新北市长选战的准备。2月1号以后等我拿到这边的离职证明，应该还是会去登录律师的工作。尽管参加毕业记者会，黄国昌看来卸任更忙，有5工作，同样也要重批律师袍的还有黄珊珊。
那另外我自己是律师，我想也是会回到我的本业。各个委员把握机会，秀出这2年成绩单未来动向公开透明。5月份又要接全国劳工联合总工会的理事长，就会轻松一点。以后不要7点半开会了，欢迎大家到嘉义市来看旗开。而陆配李珍秀也将在2月1号报到，但准立委的放弃国籍证明，相关单位都没收到。柯文哲更是声援要列出明确 SOP。法律就是法律，不是所谓的 SOP。我之前就要提出放弃，那我们呢是容许他有1年的时间完成放弃。陆委会也喊话，建议要努力一下。依照法律的规定，该怎么办就怎么办。法律的解释权从来就不是掌握在行政机关手上。黄国昌就算要结业，仍战力十足。民众党6上6下，正是大换血。蓝白合，另外更重要的概念，可以变成蓝白分。为什么叫分工合作分是代表什么意思？民众党创党主席柯文哲要讲清楚了。难道蓝白分手了？有可能从分工合作之后变成分手吗？我跟你讲，世界上什么事都有。蓝营的朋友们哦，每个都很玻璃心的哦。杨乃金，我觉得柯主席他现在呢，对于未来蓝白合的这个影响，当然是非常非常的巨大啦。不过柯文哲这人的个性就是这样的，他好像不讲一些比较酸哦、比较不刺激性的这个言论呢，他好像也不符合他的这个个性哈。我觉得现在呢，对于国民党跟民众党来讲，其实最大的问题就是在于未来的民众党的跟国民党之间的合作到底是谁说了算哈？柯文哲那天是有说啊，在立法院呢还是听这个黄国昌的哈。可是呢，柯文哲他的这个意见呢，显然呢，也是不容忽视的哈。比如说之前传出来说，他带着陈昭姿委员跟民进党去协商，说要拿人工生殖法呢去换这个军购案啊，就类似像这样子的举动呢，都会对于不管是民众党或是未来蓝白合都有很巨大的影响。还有就是呢，今年是县市长是9合1的选举，那接下来呢？那柯文哲对他来讲的话，当然一个很大的关键就是3月份他的一审要宣判嘛。那他会不会为了他的一审的宣判，跟民进党之间达成任何的什么样的一个承诺？我觉得这些都还是会让支持者会担心的地方啦。尤其现在因为民主党的立委都是新的嘛，除了陈昭姿，还有那个另外一个啊，那基本上都是新的，党团干部也都换了，所以这个时候啊，因为黄国昌又不在立法院了。哦，所以柯文哲的这个讲话，虽然说他说啊，立法院是黄国昌负责，但是还是有蛮大影响力的。老陈，我觉得刚刚乃金啊讲的说，柯 P 的意见还是不容忽视的，这句话就给柯 P 莫名的鼓励。这种话是不能讲的，要是我，你绝对听不到这种话从我的嘴巴讲出来，你就是小妖孽。我讲过几次，他现在怎么能讲这个话呢？啊，他这个是妖孽。他现在要当国民党的这个发言人呢，他怎么去讲？所以说这个他是蓝白要合作啊，这个有包袱的。我跟你讲啊，如果柯 P 是在牢里头，蓝白合就没有问题了，就是唯一的目的。所以要放出来嘛，就是要把民进党拉下来。这黄国昌跟郑丽文之间没有什么问题，他们就是一个目标，小摩擦。小意见不一样，这个都可以一下子摆平了。有柯文哲在外啊，兵来兵去，反复无常，就是要念一个，你知道吗？我当然知道了。为什么放他在这个时候？这个是我最不愿意，这一点我们不一样。你不这不愿意，我也不愿意啊。那问题就是在情况就是这样啊。我是除非证据十分清楚，我很不喜欢去冤枉司法。哦，他该出来就出来，但是你出来以后，就像阿扁啊，阿扁保外就医，你就是要认份，你是定罪的，这个阿扁那个是戴罪的，他客气的，他尊重大家的，不要低估老百姓的智慧，讲话要有一点分寸，就嚣张啊！你这个嚣张这种程度，不是什么，就是妖孽。来，嘉宇，我
我觉得柯文哲目标跟这个刚刚讲黄国昌目标不一样，柯文哲目标就是要壮大民众党，黄国昌目标或许是要拉下民进党，所以这2个路线是完全不同。那柯文哲现在做的，大家可以看到，他一出来赶快矫正黄国昌过去蓝白紧密结合状况，开始骂一下蒋万安啊，都营养午餐在骗票啦，这个蓝营都玻璃心啦，感觉他打蓝营的比打绿的还要这个重了一些哦。那而且他跟柯建铭还说，哎呀，柯建铭在立法院什么案子都能过，甚至连代理孕母都可以去交换了，所以就代表说，其实对柯文哲来讲，他要维持过去打蓝又打绿，甚至打蓝多于打绿这样子的路线，能够去拿到他所谓他想要走的第3条路。可是问题是，小草跟年轻人还会不会买单？因为毕竟在黄国昌所主导下的民众党已经走向了蓝白合这条路了。那当你柯文哲又出来想要矫正回来的时候，能矫正多少？我想已经开始分裂了。所以对于民众党来讲，只会越来越小而已。所以柯文哲想要达到的目标，可能没有办法完全达到。可是对于民进党来讲，当然我们稳固执政的基础，那如何能够吸取这个中间跟年轻选票，也是我们执政能够壮大的一个方向。所以我觉得对于民进党来讲，现在从柯总召下来换上蔡其昌，年轻的一代一直出来，包括我们2026的县市长的候选人蔡易余，这些陆陆续续所提名的赖瑞隆等等，都非常的年轻，非常的优秀，包括林国章包括这个南投这个医师等等，我想每个人都是要展现专业跟能力来让大家耳目一新。嘉义，我问你一句话，你当年很蹭柯 P 啊？是柯文哲喜欢我，不是我蹭他。你现在后悔不后悔？你们当时民进党就是跟柯文哲合作嘛，那谁知道柯文哲他后来这个金华城这个案子，我是非常的不认同。后来有一些确实我们会觉得说，柯文哲已经丧失他原本所这个标榜的公开透明、正直、诚信，这个是跟当初他所跟我们讲的是不一样的嘛。因为柯文哲现在，我认为他是怕蓝白合的，但是呢，这是大罢免、大失败，32-0，已经证明了蓝白这方面是合作的，那我还记得很清楚，那时候中正万华，当时我去帮他们这个去鼓吹这个反罢免，民众党是不愿意看到国民党有些人他在对面也摆一个摊，他也是反大罢免了。所以虽然也许人跟人之间不见得完全相合，但是他目标也是一样。那所以柯文哲他因为他怕，所以柯文哲编了一个理由，就是说，因为他们小草是因为我关在里面，所以呢才去投票，乱讲。你关不关在里面跟小草去不投有什么关系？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柯文哲就是怕，所以他一定要把自己的分量要加强，说32-0能够赢，国民党不要太高兴，不是你有什么本事，是因为我的关系，胡扯。休息再回来，不是胡扯。回答说要在台北市开第2总部，哇，4科才一个，就第2总部。我说在洲美，说用洲美国小预定地，为什么呢？因为大家现在国小收不到学生了，而且秀朗国小1万多个学生啊，现在呢，老松以前有很多学生对，也上过，现在怎样呢？所以呢，有一个国小预定地，大概现在也没什么学生了，大家少子化了，今年搞不好出生率还不到8万人呢，所以呢，说他想那边盖第2总部那另外呢，黄仁勋又回台湾了昨天呢，在这个卡佩拉的那个反正一个餐厅荣居吃饭蒋万安说年底前农历年前就会签约所以大家得看李四川签完以后，他是不是要到新北市选呢那另外呢，蒋万安说，如果第2总部，他们说市政府都还不知道，市政府会给他协助，如果需要的话那还在扯那个台北许志杰就说了，我们干脆改叫台湾台北皇后哇！哎呦我的天哪！蒋万安说台北本来就在台湾呢不然在哪里呢？旧金山大桥就在旧金山，需要说美国旧金山大桥吗？需要说美国纽约世贸大楼吗？需要说美国芝加哥什么希尔斯欧巴大楼吗？好吧 ，TBS 调查，蒋万安如果跟王世坚是60-27，如果跟郑丽君是62-25，没有差太多，就是蒋万安基本都在60%或60多一点那另外呢，年轻人也不错年轻人原来
这个2025的时候呢是31%，王世坚有48%，但现在呢，蒋万安年轻20、29岁变成54%，哦，然后王世坚降了10%，变38%，所以蒋万安的年轻支持度也蛮高的哈。那他的这个满意度也上升哦，有63%认为他做得不错哦。那另外呢，这个郑丽君现在民调落后蒋万安，王世坚说小时候胖不是胖。郑丽君呢，根本还没宣布参选。如果宣布参选，在活动哈，会比这个票高，也有可能啦，可能至少30到40%会有了哈。那另外呢，这个蒋万安说呢，我会继续勤走基层。我2020年最大的敌人不是王世坚，是我自己。我不是在讲过吗？现任者英文有句话叫 "run against one's own record"， 一个现任者的竞争者不是对手，是他自己的记录。只要他的这个施政记录好，问政记录好，所向无敌。王宏威说，民进党现在陷入困境，因为呢，民进党不管派谁出来，民调都很低。我们看一下，我们就说台湾台北101，是不是请蒋万安跟着一起说？台北本来就在台湾，不然在哪里？我感觉就是民进党对于名字都有很多不同的想法。如果能够对于老百姓的生活、民生的议题有一样多的关注，那就好。台北再度登上国际版面，也因为传出辉达除了原定在北市科 T17、T18新建台湾总部外，传出后续将再增设第2总部，地点会落脚在中美国小预定地，而当初这里就让辉达很心动。A second one? Yeah. That sounds good. I like it. You like it? We should have as many as possible because we have many employees here. Possibility and maybe even probability. You know? Yeah. Who knows? We're gonna bring a very beautiful design of one of our headquarter buildings here, and nobody has seen it yet, and I haven't shown it to anybody yet, but it's going to be very beautiful. And so if we have a need for yet another building here in Taiwan, I'm not surprised. 留个伏笔，没直接证实第2总部计划，但态度正向，为台湾留住辉达，蒋万安全力配合，也为自己政绩再加一笔。看看 TVBS 最新台北市长民调，就在关税谈妥之后，民进党入推派郑丽君参选台北市长，对上蒋万安，蒋万安支持度62%，郑丽君25%。如果是蒋万安对决王世坚，蒋万安支持度60%，王世坚27%。细究民调，20到29岁支持蒋万安比例大幅增加到54%。支持王世坚比例则下滑到38%，而且台北市民对蒋万安施政表现有63%市民满意，较就任近3年时的59%提升4个百分点，是历次调查高点。小鸡希望有最强母鸡，甚至选情外溢到其他县市。蒋万安重申专注市政就是拼连任底气。费伟，黄仁勋呢，愿意在台北成第二总部，第3总部我们都很欢迎，因为会带动很多的就业机会，而且 AI 啊，我跟各位报告，在2000年的达康啊，然后那时候评估达康的产值啊、获利啊，大概1兆美金。AI 啊，往后这10年、20年会越来越多，至少5兆以上，5美金啊。所以这个当然有人说这个 AI 可能会泡沫啊，可能会被机器控制什么，我想那是后话啊。AI 现在的运用啊，有多么 popular， 我是觉得，所以黄仁勋现在又是在 AI 这个体系里面扮演一个很重要的角色，能够在台北设立第1个总部已经不容易，如果愿意设第2总部，我真的很希望从中央到地方大家都去帮他这个忙，因为帮这个不是帮黄仁勋的忙。是帮这个产业的忙，是帮台湾的忙，然后台湾会在 AI 的这个产业、世界产业中扮演一个重要的角色。这真不简单了，不容易。台湾人在看到，哇，台湾 AI 这么厉害，这是真的是每一个台湾的光荣。如果你将来用电也不够，这也是另外一个麻烦。那当然，这是政府需要，中央地方都要。来，佩君，尤其是搞那个所谓的 IDC，就是 data center 哈，那个真电用量很大，我觉得我们现在在看民调，除了这个新为蒋万安的支持度领先这几位爆拍的民进党的市长可能候选人之外，其实可以进一步去看里面的讯息了。因为里面的其实就算自己表态是民进党支持者的这个受访者，他对蒋万安的政绩的满意度大概也有40%，就同一份这个民调。那如果以具体候选人的支持度，蓝白支持者对蒋万安如果是对上王世坚，支持度大概是大概是超过2/3。那如果对上是郑丽君的话，蓝白的支持者表态支持蒋万安是超过90%。
成哦。可是相较之下，民进党的支持者对于他们自己这几位可能的人选，大概会落在6到7成左右。那这代表什么呢？代表是他就算是属性是民进党的支持者，可是如果加入台北市民这个身份进去，地域认同还有他对施政的感受度之后，就会有对民进党扣分，然后对国民党加分的这个实质效果。所以这并不是什么民进党跟他的侧翼每天在那边洗地说台北市就是蓝大于绿啊，智力测验不过关这种说法，不是，是因为蒋万安实质端出了政绩来说服大家。那我想还有一个很主要的原因啦，就是台北市民除了对万安这4年的政绩，比如说大巨蛋，比如说营养午餐这些事情有感之外，还有许志杰卓荣泰这种动不动这个在施政不力，然后就要搞一些这种证明的小把戏出来，我觉得很让很多人倒足了胃口。台北市民看到这个 Alex 去爬101这个壮举完成之后只剩下台湾101还是台湾台北101这样的对话，我觉得看来是蛮恶心的。你看老沈，民进党这样，这个跟台北市不合是吧？先讲蒋万安，蒋万安进步很快，成熟很快。他第一次当选的时候其实很嫩，真的很嫩，但是我没有想到他真的进步成熟，真的是现在恐怕几乎是所向无敌了。但是另外一个原因是，民进党在台北市从来，自从我离开以后，不是我吹牛，我离开以后，民进党培养不出一个跟台北市这个都市整体性格相符的政治人物。高嘉瑜怎样？那他也是一样啊，他也是一样啊。他一样什么？不，他不是高嘉瑜的性格，也是他这个民进党的性格所培养出来的人，他根本就被看成背叛的嘛。那应该适合选台北市长啊。他就是不信，但就没有醒过来。不，那民进党提名了他，他就没有希望了。所以呢，这个民进党你说不提名反而有希望就是了。那也没有希望，那是怎样了？对，就是一个没有希望的人就对了。就是你没办法过半，你没办法当选嘛。就是民进党，我跟你讲，就是民进党这个党的性格，然后他培养的第1名的候选人，跟台北市民所要的人的性格是不符合的。但是讲这都没有用了，讲这也没叹气啊，公回答啦。对，对不对？公回答个实在。我问你我讲两岸不会打仗，没有人相信我，因为我参加你的节目就没录音啊，对不对？你看我说不会打仗，没有人相信我。你说黄仁勋说他没说，但是他意涵里头就是两岸不会打仗，你相信不相信？他如果相信会打仗，他还会在这里设第2座中心嘛？你看谁会比他跑北京跑得更频繁啊？对不对？你才没见，所以今嘛回答。均价已经从去年7月到现在都是180、170、190，今年1年内一定超过270。来教育，我觉得辉达当然是看好台湾呐。那对于蒋万安来讲，我觉得他很聪明的地方就是他没有涉入蓝绿意识形态，而且前阵他说我是台湾人，也是中华民国国民，可以说是全包了。那